它拉屎撒尿都会到路边，而且跟猫咪学的要挖个坑给埋起来。但每次埋的都不好。我老觉得它的神态跟那个步伐都特别像英国女王，就那伊丽莎白，年龄也像90多岁老太太了。但伊丽莎白生过查尔斯王子，而这是个老处女，是个 virgin。别人都是人遛狗，我是狗遛人。他往哪儿走，我就跟着往哪儿走。这边的草都喷过药，好像是敌敌畏，所以我闻了我有点头晕。现在都市里边没有不喷药的。没有喷干活的，我就那干热的，你别还是换我字的。来来，喝，喝吧喝吧，喝喝。其实这业主啊，老板呢，河南人已经把这都卖了。听说这些工人为什么还施工啊？就怕人不给工钱，说我们接着干活让他不好意思。这世界上是靠不好意思的吗？今天挺冷，我又把老邓给我这个鸡巴给穿上了。下雨也不怕，刮风也不怕。
每天我都挑一条没人走过的路散步。